我们为什么要学公数？尤其是公数二。公数一呢，线性代数；公数二呢，微分方程。微分方程基本上是我们学力学的一定要学的东西，因为你所有的东西通通是微分方程。因为你们学到现在，你们应该知道了嘛哈。我们在学东西的时候，我们为什么？我们就是要解决问题，对不对？我们要解决什么问题？101大楼没有盖出来之前，我必须要能预测101大楼有什么问题，然后怎么设计101大楼才不会出问题。所以以土木工程师的角度来看，基本上我们就是什么，要能够预测，我把这个东西盖出来，我把这个东西修好，它会不会出问题，我要盖到多强它才能抵挡自然环境。而这个预测的能力哪里来？绝对不是去算塔罗牌算来的。预测的能力是我们用什么方程式解出来的。所以你们从小到大进了土木系，你们大概基本上就是最重要一个什么牛顿第二运动定律嘛，跑不掉嘛，对不对？你们的一切都是从牛顿第二运动定律跑出来的。牛顿第二运动定律呢，本身是一个什么方程式，你们一定记得 F 等于 ma， 对不对？有没有人告诉我，这个式子对还是错？有人摇头，为什么？为什么摇头？啊？为什么摇头？一个什么？一个马 F 是什么意思啊？哦哦哦，你说总力是啊？好好好。Sigma F， 一个物体所受的所有外力总和。好，那这样写就对了吗？还是不对？哪里错？哪里错？你们从小到大，你们所有的东西都是什么建立在这个方程式上面？哪里错？对，它不是 MA， 它是什么？momentum 的改变，所以不是这个，是这个。只不过呢，你们大部分时候你们处理的是固体，一个固体只要它的什么速度没有接近光速，我们的相对论就不用进来，对不对？质量就不会改变，所以对固体而言，质量是固定的，所以它既然是常数，他提出来速度对时间的微分才是 A， 所以 F 等于 MA 是错的。如果你们的质量会改变，根本就不成立。你不要小看这个观念哦。你们这新的一代30年之后，你们面对的可能是在太空建筑，不是在地球了。只要是在太空建筑，每一个物品它的速度都很快，所以你们将来在做太空建筑的时候，不是用 F 等于 MA 了，是 F 等于MV 的时间微分，所以这小小的观念会影响到你一切哦。很多事情讲的都很简单 ，F 等于 MA 其实是错的。尤其你们将来如果有人做流体，有人研究交通流量，通通不是 F 等于 MA， 因为在绝大部分的问题里面，质量都是会改变的，各种原因改变。Okay， 所以念东西观念要正确。好。先问哈，这个公式怎么出来的？是不是有一个人被苹果打到想出来的？对不对？啊，不是牛顿被苹果打到，然后慢慢慢慢把它算出来的吗？好，这告诉你一件事情 ，F 等于 MA 这么重要，可是呢，它是经过人观察一段时间，最后什么得到的结论？它其实叫做什么？经验公式。相对论没有出来之前，这个经验公式是很好的。
相对论出来之后它需要修正，但是它是经验公式，只不过这个经验公式放诸四海都可用。那你们念不同的科目不同的组，我们有什么结构、大地、交通、水利、营管、 CAE， 每一组都会有它的经验公式，这些经验公式适用的范围要记住啊。好，所以我们人类做研究的方式，观察得到方程式，然后这个方程式代表什么？一个物理现象。所以呢，这是一个时间微分的方程式，所以你要告诉我在某个时间它的状况是这样。比如说苹果掉下来，苹果在 t 等于0的时候还在树上，哎 ，t 等于零加 0.1 秒的时候，它从树上开始掉下来，这是这个苹果的开始的条件。那有了这个开始的条件，我就可以利用这个来预测苹果它的一个运动的范围，预测哦，用方程式把它算出来叫做预测。那我们现在当然是利用这个方程式怎么样，用到更广的范围，101大楼的每一根钢筋，101大楼的每一块水泥，101大楼受到台风地震的时候整个建筑物的影响，都是用它算出来的。所以我们所有的研究方式都是用什么？观察得到方程式，解方程式，最后预测，这就是我们工程师要做的。所以我们不是平白的预测，而是利用力学原理去预测。好了，也许你们在座有些人说我将来又不念结构，对我没有用，那我直接跟你讲，这样子的一个过程目前为止啊，绝对不是只有念工科的学生才会用。很最近几届的诺贝尔得奖，尤其是经济的，都是由这个过程得到的。你知不知道我们的土木系学长在台大的各系哦都有，你们知道这件事情吗？商学院院长土木系毕业的，医学院好几个医师土木系毕业的，管理学院土木系毕业的，都是土木系毕业的。为什么？土木做出来绝对不只是土木工程师，土木的英文 civil engineering 代表什么？与人相关，只要是与人相关的我们都学，所以我们学得很杂。应该这样讲吧，如果你把土木系的所有那些科目通通已经学完了，那你其实转到哪一系都可以。你们有没有念经济？有吗？对吧？你们唯一没有念的以目前的架构就是生物，有兴趣自己去念一念，那是未来的趋势。我们基本上什么都念，所以像我们这前后几届的同学在台大每一系都有，出国念，念完回来各系都有，不要局限自己的方向。土木系念没什么叫固定方向，只要你念通了，没什么是不一样啊。好了，那当然了，我们现在讲工数嘛哈，所以我现在先跟你讲，你们在念工数的时候，千万千万千万不要认为工数就是将来让你用在结构，将来让你用在大地，将来让你用在流里，绝对不是这件事情。工数用的范围非常非常广。那我现在就举一个例子，这个例子的从头到尾的做法就是给你们将来期末写报告的参考， OK， 让你们知道你们将来报告要怎么写。好，那这个例子呢对你们而言可能很奇怪，不过你要养成习惯了。我们学了那么久科学，你要有做研究的能力嘛，对不对？不管你将来是不是要念硕士班、博士班，你要有做研究的能力。研究呢，绝对不是只有牛顿第二定律，研究也绝对不是只有公数，不是只有结构，研究是放在什么地方都可以的。那我现在就是要以社团来做例子，告诉你们研究怎么做。我期望你们的期末报告呢，也是一个你从你日常生活
找到的题材，然后做出来的。我不要你从教科书里面拿一个题目出来，然后解完给我，那份报告是零分。因为你从任何教科书里面找到的方程式，一定都有人解过了，不是你解的，我都找得到答案，没有必要。所以从现在开始，我希望你们能够养成习惯，看到身旁的问题，产生好奇心，然后呢，设法用公数把它解出来。比如说，你看到风在吹，树在摇，你就想，为什么树在摇？这个问题有没有很白痴啊？风吹树当然会摇啊，不是吗？你问的不是为什么树在摇，为什么树是以这个速度在摇，而不是摇得很快很快，摇得很慢很慢？你应该问的是这个问题。如果你问的这是问题，那你学到的什么结构学啦、公数，你就可以放进来，你就可以根据你的观察，把数写成一个方程式，然后去解。这个数原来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它以这个速度在摇。那我现在就是以什么社团的发展来做一个观察。我今天呢要参加一个社团，我当然希望我参加社团人气滚滚嘛，对不对？我参加一个社团只剩下三个人，我要参加他干嘛？所以我就开始观察这些社团，我就开始注意到了原来呢，经过观察的结果，原来社团的人数 ，OK， 社团的人数啊，我们叫它 S 好了，跟什么？跟社团的经费有关。Money， 钱越多，人越多，钱越多越好花嘛，对不对？那社团的人数，根据我们的观察，跟什么有关？活动有关 ，activity。活动越多，人数就越多。观察了这么久，发现这三个呢是非常相关的。那这非常相关呢，怎么相关法呢？你要把你的观察变成什么方程式？所以呢，我就开始写了假设一个社团现在有十个人，这十个人呢会慢慢增加还是慢慢减少？我就开始去统计，我就得到这个结果。我说呢，人，这个社团的人随着时间的变化，一个变数对时间的微分，是不是代表这个变数随时间的变化？对吧？好，跟什么有关呢？跟人有关，成正比。人越多，随着时间，这个社团人就越多。同时呢，跟钱有关，这个社团钱越多，随着时间人也越多。还有跟什么有关呢？跟活动有关，活动越多，吸引的人越多，所以随着时间人也越多。我观察出来的。那这些系数怎么出来的呢？统计出来的。我就把这个社团每隔一段时间有多少社员的人数放进去，那随着时间改变，这个系数就出来了。当然了，人在改变的同时，钱也会改变，所以这个社团的钱也会随时间改变。怎么改变？人越多，花的钱就越多，对不对？钱就越来越少。所以呢，我发现它跟它是负的。如果这项是负的，代表钱随着时间越来越少，不是吗？对不对？所以人越多，钱就越来越少。那跟活动也有关系，因为什么？办活动要花钱，活动办得越多，我钱当然也越来越少。对，那钱跟钱有没有关系？没有关系，我的钱没有。通常社团的钱不会放在银行生利息了哈，如果放在银行生利息，当然就有关。通常同学们社团的钱是不会放银行的，所以钱跟钱无关。最后一个活动有没有关？有。
跟人有关，跟钱有关，跟活动有没有关？你们认为结果怎么样？你们有参加社团没参加社团，应该从基本的原则上应该可以猜得出来吧？人越多，想办活动的就越多，所以这是 A1， 这是 A2， 这是 A3， 所以人越多，活动也越多，钱越多，一定要来办活动，因为活动可以赚钱，所以这是 B1， 这是 B2， 这是 B3， 最后活动跟活动倒是找不出什么特殊的相关性。好了，我现在呢，把我追踪三四个社团两三年的结果简化成一套什么方程式？这套方程式里面有三个变数：人、钱、活动。这个人跟钱跟活动呢，互相都有相关，然后呢，随着时间在改变。好，第一个，你们应该知道什么叫自变数，什么叫因变数吧？自变数、因变数。自变数就是自己在那变化，因变数就是因为自变数改变，所以它改变，所以我们叫它因变数。所以自变数我们叫做什么 ？Independent variable。因变数，因为是靠它改变才改变，所以是 dependent variable。好，这套方程式里面，自变数有哪几个？时间嘛，对不对？时间是自己在变，不随其他改变。因变数呢，人、钱、活动都是随着时间在改变，所以这套方程式里面有三个因变数，一个自变数。我们在解微分方程的时候，注意了，我们解的都是因变数。我们要你解这套方程式，就是要你解随着时间改变，人怎么改变，钱怎么改变，活动怎么改变，对不对？所以解微分方程都是在解因变数。你必须告诉我，随着自变数的改变，因变数在做什么事情？而这套联立方程就是你们这学期要学的，它是三个什么依次微分的联立方程，但是呢，你可以把它合并在一起，最后变成怎么合并？你看，这里有 a， 这里有 m， 我可以设法把 a 跟 m 带到这边来，最后变成一个只有一个人这个变数的方程式。那方程式变出来呢，这是后面会教的，我们就直接写了哈。这里是好像是 B1。我把那个方程式最后合并成这个方程式，你看啊，三个一阶的微分方程，因为你有三个未知数，当你消掉一个未知数，再消掉一个未知数，剩下最后一个未知数的时候，一阶微分方程变成三阶微分方程，这是一定的嘛，对不对？好，你要解微分方程，你要解这整个，你总要告诉我一开始的情况嘛，比如说这个学期开始。我令它等于 t 等于零，你要总要告诉我说，这个学期开始，我有多少人、多少钱、多少活动，对不对？我才能去预测后面的事情。那你在 t 等于零的时候，告诉我一开始有多少人、多少钱啊？活动可能是零。这个呢，这整个事情的一开始的条件，我们叫它起始条件 （initial condition）。
所以一开始的时候，因为你有三个变数，所以你必须给告诉我这三个变数一开始条件，而这三个变数呢，就会变成其中一个变数的三个条件。所以你可以给 t 等于零的时候三个变数，也可以给 t 等于零的时候 s 等于 s 零。然后因为这边有三次微分，所以你要给到一次微分、二次微分，一样是三个。所以其实条件的个数哈，当你问题决定了就决定了，跑不掉，跑不掉的。所以这个千万记住一下，几次微分方程你需要的边际条件或者起始条件，它都是固定的，跑不掉。如果是学期末的报告，你就必须告诉我，老师，我现在对这个问题很有兴趣，所以我开始追踪，然后呢，我得到这套方程式，然后我利用公数学的方法呢，可以把它合并成这个，然后公数有教什么三阶微分方程怎么解，我就用这个方法把答案解出来。答案解出来呢，要解什么？我们要解因变数，所以答案最后解出来呢，它是一个时间函数。好，这个答案解出来了。然后千万记住，我们所有的研究为了什么？预测。所以你要告诉我，你的答案解出来，你能做什么预测？讨论你的结果。好，所以从你方程式解方程式到最后讨论结果，这三个加起来就是我要你报告的。期末的报告就是要这三部分，这是我们一般做研究最简单的流程。千万不要随便从教科书抓一个方程式，然后呢把它解一解就交过来了。你没有告诉我方程式你是怎么导来的，你没有告诉我说这个结果能够得到预测什么，你根本就没有在算数学。话反过来讲，假设你将来真的是做土木工程师，你把结构设计算出来了，最后你算出来的是一个方程式，我请问你，你敢拿着方程式给工地的工头说，哎，方程式给你盖出来，那工头不拿槟榔砸你才怪，他看得懂方程式吗？他当然看不懂啊。你要把方程式换成他懂的语言，一行一行写下来啊，不是吗？对不对？所以数学算出来的东西千万不要就认为这是答案，你必须把数学的答案变成一行一行的文字叙述给别人听，预测给别人听，那才是数学的最后。数学的最后产出绝对不是方程式，记住这句话。很多同学，即使是研究所的同学，也很习惯题目解完了方程式丢给我，我怎么知道方程式在干嘛？对不对？方程式能告诉你什么？你要能够利用这个结果来预测物理行为，预测未来，那才是我们整个数学的什么目标。这样子了解哈，这就是我整个要求你们写报告的流程。公数就是这样子，如果你认为学公数只是我给你方程式你把它解出来，我跟你讲，你永远不会念通，说的是实话，你永远不会念通。你不往前多踏一步超出这个范围，你永远就是叫做工匠。工匠的意思就是说，我给你一个材料，你按照既定的过程产出最后的产品，你也不管这个产品要干什么，反正呢你就是按照 SOP 产出给你就好了。你们是台大的学生，你们不是适合做工匠，你们是适合用脑去思考做出来的东西是在干什么。这个东西会随着你的顾客要你做的目标不一样而改变，这才是你成功的什么要点，用脑思考。所以我希望你们学公数，不要认为公数学完就是什么工匠，也没什么 SOP 这种事情，要用脑袋思考。好，
那接下来呢，把这个整个过程跟各位介绍之后，其实我讲这个过程呢，就是让你们知道期末那个报告要怎么写。这个期末报告的写法，其实就跟你做研究的是一模一样。其实不管你念不念研究所，研究方法、研究态度一定要懂，这对你整个的思考都是有帮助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回到公诉的本身。那回到公诉本身，不代表这个跟公诉无关哈。这其实我觉得才是最重要的。如果这整个流程你都了解了，你才知道怎么念公诉了。如果你刚刚讲的你没有很了解，那这个过程你没有把它记下来，其实你没有很知道该怎么念公诉。那我们刚刚已经提到了，你看像这个什么，一次微分，这个是什么？三次微分。那我们现在一开始呢，就要先把什么微分方程式先分类一下。我们先分类了，你们才知道，哎，这一类的微分方程该怎么解，那个都基本上大致上是有一个固定的方向。好，那我们在教分类的时候呢，我们就采取。好吧，你们上英文的时候，老师上文法怎么写？主词加动词加受词，对不对？好，我们用同样的方式看看怎么写。我们呢，把方程式的分类当做造句来看。你呢，要跟别人形容一个方程式的时候，第一个，你要形容这个方程式是几阶的方程式，叫做 order。一次微分，一阶；二次微分，二阶；三次微分，三阶。OK，二阶叫做 second order，三阶叫做 third order。所以第一个，你要跟他描述这个方程式是几次微分，我们叫做 order。第二个，你要跟他描述这个方程式是线性还是非线性。线性还是非线性？怎么看？看因变数的次方，因变数哦。比如说你的因变数是 y 啊，比如说你的因变数是 y，那自变数呢是 t。好，你的因变数呢，如果在整个方程式里面都是一次方，这叫做线性。它只要不是一次方，它就是非线性。比如说，你整个方程式里面有一项是 y dy dt 这一项，那这一项里面有一个 y 两个 y 的平方，非线性。所以方程式里面的因变数哦，一定要只有一次方，每一项都最高是一次方，它才叫做线性，否则就是非线性。好，再来呢，我们要看这个方程式的每一项前面的系数 coefficient。这个系数啊，可以是常数，可以是变数。假设我 dy dt 这一项前面的系数是3，哎，这个系数呢是常数，我们叫它 constant coefficient。可是前面的系数如果是 t 是什么？自变数，t 是会变的，对不对？t 是会变的。因为这个系数会变，所以就是什么变系数 （variable coefficient）。所以方程式它每一项的前面的系数啊，如果是常数，我们叫它 constant coefficient； 如果是变数，叫它 variable coefficient。OK，你们不要觉得这个分类很无聊，就是分类每一个分类，将来都直接影响你会用什么方法。因为每一个分类它代表的特性都不一样。好，那最后一个呢，就是方程式，比如说我写个方程式，dy好，这个 y 呢是什么？是因变数。你看都微分的都写完了，对不对？剩下没有微分项。那这一项呢，
就是我们注意的 y 都写完了，剩下的项我们写到等号右边，那如果等号右边是零，就是没有了，这叫做 homogeneous。如果等号的右边还有其他东西，比如说是 t、cosine t， 只要是有任何其他东西，是 non-homogeneous。好了，这四大项哈，分别代表了不同的观念跟不同的解法。我们现在就随便举几个方程式，然后用这个分法来把它的名字写一下。对，来，好，来这个方程式，这个方程式呢，你要怎么跟人家讲？整个方程式自变数 x， 因变数 y， 对不对？那你怎么告诉别人这是什么方程式？几次微分？第一个，它几次微分？一次，所以这个方程式是 first order。第二个，看它是线性还是非线性。整个方程式里面，因变数是 y。这一项是 y 的一次方，这项是 y 的一次方，所以它是线性。接下来看系数，这个系数斜边是一，它是常系数，没问题。可是这个系数斜边是 x， 它是变系数，所以是 variable coefficient。然后呢，等项等号的右边。不是零，所以是 non-homogeneous。这个呢，就是我们描述这个方程式的。那这个方程式呢，只有一个什么自变数，所以我们叫它 ordinary。Differential equation， 或者简称 ODE。好，这个呢，这个方程式的名字就在这里 ：first order variable coefficient non-homogeneous ODE。这就是你要告诉别人你碰到的方程式。每一个字都代表了不同的意思，也都代表了不同的解法。那我现在再举一个例子，好，那同样的道理这应该很清楚了嘛哈。第一个三次微分，所以是 third order， 然后呢y 是一次方 ，y 是一次方 ，y 是一次方，所以是 linear。然后它的系数是一，这一项的系数是 a， 这一项系数是 b， 都是什么常数？然后等号右边是零，所以是 homogeneous。然后呢，只有一个。自变数，所以是 ODE。这就是你们描述给别人听。我们就是用这种语法告诉别人你碰到的方程式是什么样子。每一个字你听到了，等到学完公数二，你就马上知道它代表什么意思。它代表某些方法是可用的，某些方法是不可用的。啊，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再来一个，
好了，你们突然发现 d 变成 partial 了，为什么？因为这个方程式里面的 y 呢，它是什么？它是 x 跟 t 的函数，也就是 y 呢，它有两个自变数。那它既然有两个自变数，对每一个自变数的微分，上学期公数一就讲过了，它应该是偏微分，对不对？啊，它应该偏微分。好，所以这是二次微分，所以这里是 second order。系数是一，系数是负二，系数是 x。啊，先看 y，y 的一次方 ，y 的一次方 ，y 的一次方是 linear。然后系数是变系数。然后等号的右手边呢是零，所以是 homogeneous。最后呢，这是有两个自变数，所以是 PDE partial differential equation。好，这就是我们对方程式给它名字，然后称呼它的方式。那这个方式非常重要，不要以为我们只是给它名字，这个名字非常重要，而这种名字的分法，就代表了我们课本的第一章、第二章、第三章、第四章、第五章、第六章。我们课本第一章先讲一阶，然后呢再讲高阶，然后呢再讲线性，然后呢再讲 variable coefficient， 然后呢再讲 homogeneous 跟 non-homogeneous。 我们的课本的章节就是这样子分的，怎么样？第一条的 sinx 不能移过来吗？第一条的 sinx， 我们这个放在等号右边就是没有什么因变数的东西，我们把没有因变数的都放到等号右边去，这是一个习惯的方法。你放到左边去，它还是 non-homogeneous。 homogeneous 跟 non-homogeneous 就是说，当我把自变数的项当我把因变数的项全部移掉之后，剩下的项，我们讲的是那一项。至于放到等号左边、右边，那是习惯。好，所以 homogeneous 与 non-homogeneous 指的是把因变数有因变数的项全部拿掉之后，看还有没有剩下。好，好，这个名字的分类有没有问题？我先跟你们讲结果是什么哈。你们呢？几阶不是问题，要解几阶的方程式都可以。对你们而言，最困难的是这个跟这个。课本都有教你们怎么去解 homogeneous， 怎么去解 non-homogeneous， 都是既定的方法，那都没问题。线性与非线性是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事情。如果是一阶微分方程，一阶哦，那不管你是线性还是非线性，大致上90%，你们大概可以解得出来。但是如果是二阶以上，如果是非线性，二阶以上，如果是非线性方程，你们就束手无策了，代表说你应该是不会解了。公数呢，也不太教这个，就算会解，那个解答会非常麻烦。所以任何时候，当你看到二阶以上的非线性方程呢，除非你数学很好，放到最后再去碰它。这等于是一个死亡宣告，对你们现在的程度而言 ，OK， 二阶以上的非线性，非线性方程，二阶的非线性方程，连我们都不见得完全解得出来哦，连数值都不见得完全解得出来哦。非线性是一个很重要、很重要的，对我们现代科学影响非常大的一个概念。但是反过来讲，
所有现代科学有趣的问题都来自非线性。有没有听过混沌 chaos？ 来自非线性。有没有听过测不准原理？有没有听过蝴蝶效应？都来自非线性，都来自非线性。海啸从海里面冲到岛上，为什么会变那么大？来自非线性。我们大部分很奇怪或很奇特，或者影响我们人类很大的物理现象，都来自非线性。但是我们就是没有能力去完全把它解出来，这就是我们现代数学跟现代科学受限制的地方。所以啊，你看到非线性方程，千万千万注意。好，如果是 constant coefficient， OK 的，你们全部都会解。如果是 variable coefficient， 我跟你讲，只有三种到四种你们会解，其他你们全部都不会解。所以你现在知道我们公数的能力其实是很不足的，而光看名字我就知道你解不解得出来。整个学习下来，我们能够教你的大概就是一阶线性 constant coefficient， 那至于是 homogeneous 当 homogeneous 那都没有关系，那个都可以解。但是方程式的本身如果是非线性跟变系数，哇，头大了，千万记得哈。到了学期末，看你会不会去解非线性跟变系数的微分方程。那 ODE 最简单，所以我们先教。学期末的最后一章教 PDE， 我们教的 PDE 当然都是简单的 PDE 啊，但是即使是从 ODE 变成 PDE， 它也是观念的改变，因为你有好几个自变数，解法都不一样。但是解 PDE， 它是逐基在 ODE， 它是把每一个什么自变数以 ODE 的方式把它解出来，基本概念是这样。所以方程式的分类希望各位了解了，那我也给各位警告了，说这个方程式哪些是可解，哪些是不可解，那你念书的时候当然就要开始注意 这些方向、okay、好，那方程式分类完，我再要教各位一个习惯，任何一题工程数学解完，我要麻烦你们把解答画图。方程式不具影像，你把它画成图，哎，它就是一个影像，在你的脑筋里面，你就对它的结果有了解。为什么？因为你们这一代成长的过程里面，是以学习影像为主，会抽象思考的越来越少，这就是为什么你们学公数越来越困难。以前我们教公数全部是抽象思考，因为我们没有电脑，没有绘图软体，什么都没有。但是现在呢，你们网页接触多了，你们看到都是图，都是动画、哦、所以你们现在的学生，按照我们学习的研究，是以影像学习为主。所以为了让你了解你自己做出来的东西，你要设法把你做出来的东西变成影像。所以最后做出来呢，你要把你的结果画图，你才会知道你做出来什么东西。公数二呢，讲的是微分方程，对不对？那这是一次微分，如果它只是什么？它只是 ODE 常微分方程，那一次微分呢，我们就用一个 prime 来代表。为什么？因为你不会误会嘛，对不对？不会误会。如果是偏微分，比如说这个 y。比如说这方程式，那你如果是偏微分，你的微分的次数就不能用 prime 来代表。为什么？因为它可能是针对 x， 可能针对 t， 所以如果是偏微分，我们是用下标来代表，这个对 x 为一次，这个对 t 为两次、哦、所以我们对微分的简写呢，常微分方程 ODE 呢是用 prime 来代表，偏微分方程呢是用下标来代表，这是一个既定的一个习惯 ，OK， 所以你看到这个就知道它是偏微分还是常微分。好，那我们先开始呢，先讲 ODE， 这是一阶。来，我们复习一下刚名字，一阶
线性、长系数、non-homogeneous ODE， 对不对？没错吧？好，怎么解呢？很简单，这两边呢，其实都是 x 的函数，所以呢，我把两边都针对 x 去做微分。右边的微分你们没问题 ，cos 的微分，不 ，cos 的积分变成什么 sin， 对不对？左边从这个到这个，还可以填一步什么？这里是一，有些老师会跟你说，哎 ，dy dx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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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消掉，啊，有些老师会这样跟你讲。可是事实上呢，正确的微积分观念，老师常常是跟你说，这边有一项是可以什么缩进去 ，dy dx 缩进去就是 dy。看得懂我在讲什么吗？大部分微积分我们都是用部分分式的概念，那这个就是从部分分式的概念，它是一乘以这一项，那部分分式的概念就是第一个跑到这边来，所以这个得到 y。 不定积分没有上下限，积完分一定有个常数，对不对？不定积分没有上下限，积完一定有个常数，但是呢，这也是常数，这也是常数，所以你可以把它说成一个常数。好，积完了，最简单的积分的概念记完了。这个呢，就是你们解这个一次 ODE 得到的结果。我们刚刚说得完结果怎么样？画个图 ，OK， 要画图，所以你必须把这个结果画个图。可是这个结果里面有个常数，我又不知道这个常数是多少，对不对？所以你画图的时候怎么办？就假设它是各种常数，所以你画图的时候来。y 是 x 的函数，因变数、自变数，所以你的横轴自变数，纵轴因变数。OK， 把它画出来。那通常我们在画的时候，就把那个积分常数给它不同的数字，比如说第一个给零 ，y 等于 sin x， 所以是。从左边到右边一直下去，那这条线呢是什么？代表 c 等于零的一条线，一个解答。c 等于一呢？如果这是等于一，等于原来的解答整个加一，对不对？所以呢，它就整个上升一。如果 c 等于负一 ，y 就整个降一。好了，你现在发现呢，我给不同的 c， 就会得到不同的曲线，对不对？那 c 我可以给很多很多很多个，就会产生无穷多个曲线。如果你不指定 c， 所有的 c 画出来的线加起来，这就是它整个 family of solution。这个 family 在这个家族里面呢，每一条线它都有一个名字，名字是什么？就是不同的 c。OK， 这条线是 c 等于负一，这条线是 c 等于零，这条线是 c 等于一，这就是我们给这整个 family 它的名字。那这全部的解答，就不管什么 c， 无穷多条线，这么多个解答，这边有无穷多个，所以我们叫它 general solution。一般的解答，因为它非常 general， 所有的解答都在这里面。如果一阶微分方程你需要给一个条件，比如说你给 x 等于0的时候 y 等于0，比如说你给这个条件给了之后呢，你就带进去，你看 x 等于0 y 等于0，所以 c 等于0，所以给了这个条件你就会得到这一个，就这么一个解答。这个呢是在你给的那个条件之下得到的解答，这叫做 particular solution。
就是满足你给的条件之下的解答。哦，通常我们微分方程解出来一定先解 general solution， 解了 general solution， 再看看你给的条件，再去解 particular solution。好，方程式解出来了，图画出来了，我说你们写报告的时候要用文字叙述给我听，你们能够用文字叙述给我听吗？这个解答你怎么用文字叙述？每一条线都是正弦曲线，对不对？不同的线只是上下平移，如此而已。这就是这个解答的特性。OK， 所以你就把这句话讲出来，就代表说你已经描述了你的解答到底它的特性是什么。好，好，那到目前为止我们讲的都在课本的 1.1 里面，如果你们想做几个例子练习一下的话，作业呢我勾选的是让你们自己练习的，没有分数可言，你也不用教，纯粹你们自己练啊。那如果你做习题是不会的，想看解答找助教，因为教科书好像每一个习题的双数题它是有解的，然后那个解答在助教那边，那因为版权的关系不可以给你们，你们只能去他那边看，或者问他怎么解，因为他只有解答的没有过程，所以你如果不会解或者让他对解答去找助教，这没问题。方程式解完之后呢，方程式可以代表很多事情，但是在数学上我们常常把方程式跟什么几何扯上关系，所以呢这就是 1.2 节告诉你们的，方程式它的到底代表什么几何的意义。 okay， 那通常你们都知道嘛，一次微分在你们学里面是不是代表斜率，对不对？一次微分是不是代表斜率，所以我们可以画这个图，好， XY 呢是坐标，那假设呢我的微分方程是这样，这是什么？一阶线性常系数 non-homogeneous ODE。 好，这个方程式呢我们是可以解的，但是我现在不解，我用画图的方式让你们了解一下它代表的意义。一次微分 dy dx 其实就是代表什么？斜率。什么斜率啊？代表什么斜率？这个方程式最后解出来是不是 y 等于 function of x， 对不对？你要解出来就是把 y 解成 x 的函数嘛。那请问 dy dx 代表斜率，它代表什么斜率？这个是不是我们解答的曲线？这就是我们解答嘛。你把解答画成线，就是一条条线。这条线的斜率怎么算？啊，你把解答画成线，就是一条条的解答曲线。可是这些解答曲线每一点的斜率，不是这一点，斜率怎么算？斜率不就是曲线对 x 微分吗？不是吗？所以 dx dt 就代表你的解答的斜率啊，不是吗？所以你已经知道解答的斜率了。好，所以以前没有电脑的时候，如果你不会解这个微分方程，我们怎么解？来，我们画斜率，
这是 x， 这是 y。在 x 等于零 ，y 等于零的时候 ，x 等于零 ，y 等于零的时候，微分子多少？零。斜率是零是什么线？平的嘛，对不对？代表什么？代表说，在你的解答曲线，如果你的解答曲线通过这一点，它通过这一点的时候怎么通过？斜率是平的，不是吗？所以它通过的时候呢，它从这点通过的时候，斜率一定是平的，是这样子。那我再看看一零这一点 ，x 是一 ，y 是零 ，dy dx 是一，斜率是一代表什么意思？四十五度的斜线，对不对？所以你的解答曲线如果通过这一点，一定是四十五度。那我们看这一点呢，一一。一加一是二，斜率是二，讲不出度数来了，但是就是更往这边偏。那如果这点是 x 等于零 ，y 等于一 ，x 等于零 ，y 等于一，斜率是一，所以解答通过这点四十五度线。好，那我们现在回头来看这一点，负一零 ，y 是零 ，x 是负一，所以 y prime 是负一。负一代表说解答通过这一点的时候是什么？负四十五度，对不对？朝这个方向。哎，你这样子每一点每一点可以把它的斜率都画出来，不是吗？对不对？越往这边，你会发现斜率越陡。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这里呢是负的，我只是画了这几点，你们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曲线它的解答长得应该是什么样子吗？当你的解答通过这一点的时候，走这条线，对不对？连到这边来，通过这一点的时候，它有另外一个斜率，到这边来会变平的，所以解答，只要你画的够密，你顺着那个坡斜率走，解答就出来了。这就是没有电脑的时候我们在做的事情。只要你斜率画的够，解答自然就可以跟出来，而这个原理。就是我们数值方法的第一课，最简单的数值方法就是这样画出来的。OK， 这个方法如果你在学数值的时候，把斜率连出来画线，叫做 Euler forward， 它其实就是从这种画图的方式画出来的。很多数值方法都是在我们以前没有数值方法的时候。用手画的方式再把它稍微变化一下就出来了，所以你们现在了解了哈，微分其实代表的就是什么？就是一个方程式，它的解答在那一点，它的斜率。所以你如果哈解不出来，你可以用这个方式把你的解答重新画出来，很简单，非常简单，啊，这就是不瞒你们说了哈。这就是我以前在念台大的时候，我在念台大的时候没有计算机哦。我在念台大的时候，我们有上计算机的课，我们那时候计算机的课是跑卡，那个卡要打洞。然后全台大呢只有一台电子计算机，在电子计算机中心。你如果要跑程式呢，就是把打我们叫做打卡，打很多洞，代表不同的东西，然后送到计算机去，每一个程式。这么厚的卡送到读卡机，一个个读读读读读完了之后，他帮你跑程式。你们如果写程式就知道了，这一张卡在你们现在就是一条程式语言的其中的一行。Okay? 那时候他没有什么什么什么手提电脑，没有什么都没有，大家就只有一台。那个时候我们学的方法就跟这个是一样的。我们上课的时候哪有电脑啊？解不出方程式要怎么找答案？就是这样子。
用手把答案画出来。OK， 这叫讲古。但是呢，因为我们有这种经验，所以我们很清楚数字方法怎么来的。好，这个基本上就是从人怎么做，电脑就是怎么做，就是这样一直过来的。好，所以 1.2 呢，它就简单的解释说，我的方程式呢，你如果把它看作斜率，你可以利用这个特性呢，把你的解答画出来，一点都不困难。你可以利用这个方法检查你所有的解答，你们解出来对不对？看几点的斜率就知道。所以你解出来的解答，画出图来，随便找两个点，检查一下斜率，保证正确，没问题了。OK， 啊，所以有时候知道一下古代的方式，或者知道一下不同的解释方式，对你们还是相当有用。好，从 1.2 结束。微分方程的简介大概就结束了，我们要开始真正教各位怎么去解微分方程。Okay， 第一章 1.1 1.2 去掉以外，剩下所有的章节都在教各位解一阶微分方程。一阶哦，不管是线性还是非线性。好，所以我们剩下的第一章我们教就是教各位呢怎么去解为一阶的微分方程。那 1.3 1.4 1.5 1.6 呢，讲的就是不同的解一阶微分方程的方法，每一个方法适用的方程式是不一样。那从 1.3 开始，1.3 呢是教各位解可分离的方程式。那 1.4 呢是教各位解 exact equation 或者就是教你们怎么样去乘一个东西，针对你的方程式乘一个项啊，乘完之后这个方程式就很好解。Okay， 这个是不同的解答的方式。那 1.6 1.7 呢就要开始讲到非线性微分方程。好，那我们现在先看看简单的 separable equation 呢是最简单的一种方式。它的意思是说，你的一阶微分方程呢基本上是可分的，分成什么？可以把自变数放到一边，因变数放到一边，这叫做可分。所以它基本的形式是这样，这是一个 function of y， x 自变数 y 因变数等于 function of x。 这是一个什么一阶微分方程，因为它只有为一次，但是因为前面那个 function of y gy 可以是任何东西，所以它应该是非线性。 OK， 然后它因为把 y 拿到左边，右边是没有 y， 所以是 non-homogeneous。所以我们面对的是一阶非线性变系数 non-homogeneous equation， 但是它因为可分，所以很好解，因为它可以把 y 跟 x 完全分开，就除了这个微分项以外，剩下的项，y 可以分到一边， x 可以分到一边，这种方程式就叫做 separable equation。当然它要满足特殊的形式才会这样子。那它如果是 separable equation 很好解，为什么？因为只要左右积分就可以了，对什么？对 x 积分。OK， 左右对 x 积分。那这一项我刚刚说你要怎么解释啊？有部分分式，
所以左边变成 y 的积分，右边变成 x 的积分，分别把它积完，答案就出来了。因为它 separable， 所以它非常好积。好，那我们就随便举几个例子咯，啊。好，这个方程式，通常我们在给方程式都习惯把微分给完，然后剩下通通丢到右边。你现在呢，要必须把右边的 y 拉回来，必须满足这个形式。好，那我可以把 y 当作 g of y， 所以把它搬过来，变成 y 分之一 dy dx 等于负二 x。OK， 有些老师会跟你说，哎，这个积分呢，我只要把 dx 搬过来。左右两边积分，好了，这个讲法是不合数学的啦，哪有什么 dy dx dx 可以搬到一边去的 ？OK， 讲法本身不合数学，但是它的结果跟我们刚刚以符合数学的方式做出来是一样。Okay， 所以如果你懂了这个正确的步骤，但是你的记忆是用这种方式记是 OK 的了。好，它只是一个操作上的一个记忆，但是你记住啊，把 dx 搬过去这句话。绝对不是一个正确的讲法 ，dx 是不能搬来搬去的。OK， 拿什么 dx 搬来搬去？微分就是微分嘛。啊，那正确的过程是这样，只是这个结果跟我说它搬来搬去结果是一样，过程一个对一个错，结果都一样。好了 ，y 分之一 dy 积分是多少？对吗？对 ，y 跟 y 要加绝对值，因为负的跟正的积出来都是一样。那这边是什么 ？x 对 x 积分变平方，所以负的 x 平方加一个常数，左右两边都应该有常数，不过我加到这边来。好，有了 log， 一般而言，我们第一个步骤哈，希望把 log 把它什么解掉。log 的反运算是什么？exponential 对不对？所以 exponential log 不是反运算吗？对不对？所以这两个 exponential log 绝对值 y 就是绝对值 y， exponential 负 x 负的 e x 平方就是这个。Exponential c， c 是常数 ，Exponential c 还是常数，所以写 k， 这是解答。那当然喽，你们都知道有绝对值就要开始讨论，对不对？所以你就讨论 y 等于正的时候呢，这不用加符号，等于这个 ；y 等于负的时候呢，这里有个负号，搬到这边来变成这个。OK， 一个是 y 等于正，一个是 y 为负，但是，哎 ，k 是一个未定常数，不是吗？它可以是任何值啊。你写一个正 k， 写个负 k 有意义吗？所以这两个，我们又把它合并成 y 等于 k， 不管范围 ，OK， 看不看到？两个范围的解答。k 都是未定，那、啊、既然就是未定，你就写一个 k 就好了，没有必要写个 k 跟负 k 嘛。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因为有这个积分常数的关系，这边写不写绝对值，最后对结果是没有影响。写绝对值代表你观念正确，好，那你要了解观念正确，最后做出来的还是可以写成这个形式。你会发现我都在跟你讲说正确观念的过程，然后我会跟你讲说快速的过程。那就是先有了正确的观念，然后你了解那个正确观念得到的是什么是正确的结果。如果你一开始就写这个，而没有这个观念，代表观念是错的，因为你不知道它加绝对值，这中间是有差的啦。啊，要了解正确的过程。好，那
我们再举一个例子，就赶快把这个 separable 就解决掉了哈，因为它非常简单。好，这也是一阶非线性，什么？非线性是 constant coefficient， 但是是 non-homogeneous equation， 因为这边有一个一。不管你怎么分类，它是什么可分 separable， 因为这是一个 function of y， 所以你可以把它搬到左边来，因为 separable 呢，反正你就是要把 function of y 搬到微分的这边来，这个搬过来呢是一加 y 平方，等于一，好了，左右都针对 x。做积分，那这一项呢变成 dy， 这项积分变成 x， 加一个常数，这个积分还记得这个积分等于什么吗？微积分有很多基本的积分。我们是不会给你积分 table 的哦。教公数是假设你微积分学完了，对不对？所以这是基本微积分呢、哦。一加 y 平方分之一的积分是什么 ？arctangent， 对，这是一定要背起来的哦。我们绝对不会给你，对，我们绝对不会给你积分 table， 记住了。好，那得到这个结果很简单嘛。我们要求的是 y， 所以你 y 写成 tangent x 加 c， 好了，解答出来了。所以如果是 separable equation 的话，其实很简单，对不对？你就把 y 的 function 搬到 dy dx 那一侧去，这样就可以了。好，这是叫做 separable 的简单型。接下来。有很多方程式看起来不是 separable， 可是呢，它可以经过转化变成 separable。这个是最简单的型，接下来就很麻烦了。OK， 接下来我们讲说，有些方程式你怎么把它变成 separable？ 好，那这个 separable equation 呢，我们就擦掉了啊。接下来就是写。怎么样把它变成 separable reduction？ 好，最简单的一行，如果你发现你的方程式。它可以写成 y 除以 x 的函数，那这种型的方程式就一定可以变成 separable equation。我们举一个最常见的例子，a、b、c、d 都是常数，这个方程式乍看之下。你没有办法把 x 跟 y 分开，对不对？对吧 ？x 跟 y 怎么分得开？它是加又不是相乘，对不对？无法分开。但是我们可以利用变数变换呢，把这样子形态的方程式变成 separable。怎么变呢？我们令。因为它必须合这个形式嘛，所以我们令它等于这个形式。当我在写 u 等于 y of x 的时候，我问你们一个事情哦，这里面是哪一个跟哪一个，哪一个变数转换成哪一个变数啊？我是 u 转换成 x 还是 u 转换成 y？这是一个简写，它真正的意思是什么？
是 y 本来是 x 的函数，它是我要解的。我现在把 y 利用这样子的变数转换转成 u， 所以 u 也是 x 函数。记住啊，变数转换的时候你要分清楚，我是自变数在转，还是因变数在转。通常都是因变数在变来变去。我只不过把原来的未知数 y 转换成新的未知数 u。x 是自变数，它不变的，啊，它不变的。所以注意哦，我是在转换什么？因变数。好，那有这个转换呢，那我们就来看看喽。这里是 dy dx， 我既然要把 y 转换成 u， 这里的 dy dx 就要转换成 du dx， 不是吗？这才可以转换嘛。所以呢，我们就来。把它转换一下。方程式原来是 dy dx， 所以呢，你希望是把 y 单独拉到一边去，所以这一项就变成 y 等于 u 乘 x。OK， 我还是把它写清楚。y 呢是 x 的函数 ，u 呢是 x 的函数 ，x 呢自变数。OK， 这样写很麻烦了，但是我就是这一堂课这样写，以后再也不会这样写。你们要了解一下它的写法。好，方程式本身要有 dy dx， 所以我把它对 x 微分。这个对 x 微分呢，等于这两项对 x 微分，对不对？先对它微分，得到 x 乘以 du dx。对它微分 ，x 对 x 微分是一，所以得到 u。所以原来的 dy dx 呢，经过转换变成这两项。所以这项就搬到这边来，就是 x 右手边呢，上下各除一个 x， 是不是右手边就变成一个 function of u 了，对不对？所以整个方程式从 y of x 变成 u of x， 对吧？我们要解的就是 u 跟 x 的关系。变到这边，怎么样它可以变成 separable 呢？这里是 u， 这里也是 function 的 u。哎，我把 u 搬到这边来。这边不是 u 的函数吗？这个不是 x 函数吗？只是它错位了。x 函数要搬到右边去，对不对？ u 的函数要搬到左边来，所以我们让它就位。separable。x 跟 u 都分开来了，啊，然后你把它两边积分，按照我们刚刚的做法，答案就出来了。当然记得哦 ，u 解完了，要按照这个解法，因为你要求的是 y， 所以 u 解完之后又要乘一个 x 才会变成 y。所以这个解法呢，就是告诉你这个形式，利用。u 等于 y 除以 x 的这个变数转换呢，就可以把它从原来不是 separable 变成 separable。有问题？我们看看这个方程式，这个方程式怎么看
都不像 separable， 因为这边是 y 平方减 x 平方，怎么看都不像，对不对？但是你有没有发现，如果把 xy 除过去，上面是 y 的平方 x 平方，下面是 xy， 我可以把它变成 y 除以 x 的函数，不是吗？这一项哦，除过来，上下各除，你们自己选吧哈。你们要选上下各除 x 平方还是 y 平方？随便选一个 x 好了，好吧？上下各除 x 平方，这个除这个，它除它是一，它除它呢，消掉一个 x。剩下一个 y 除 x， 它的确是 function of u，y 除以 x， 所以你只要看到那个次方是一样的，像那边是 y 平方 x 平方，然后 x 乘以 y， 如果你把它看作两个相乘，不是又是一个平方，所以你只要看到次方一样，像这边也是一样，哎，上下都是一次方。那边呢，上下都是两次方 ，OK 的，它基本上就可以变成 separable。好，这个二我们留着。我们如果利用 y 等于这个变数变换 ，ux 来做变数变换，那 dy dx 呢？按照刚刚的，这里 dy dx。就变成 x du dx 加 u， 我们稍微整理一下哈。这个2 u 呢翻过来，减2 u 搬到上来就是减2 u 平方。然后利用 separable 呢，把 x y 就位 ，u 搬到左边 ，x 搬到右边，这个积分应该没问题吧？啊、哦，这个积分中等难度，所以我们就把左右两边都针对 x 积分，这边呢，这个放进来，这里呢是负二分之一 log x 加一个积分常数，这里呢，这个再放进来，我们在做积分的时候，如果是对 u 平方做积分，跟针对 u 平方加一去做积分，一不一样？一的微分不是零吗？对不对？一样嘛。所以这边是二分之一 log 一加 u 平方，这个全部是正的，好，不用加绝对值了。二分之一，二分之一消掉，二乘过来，二是一还是常数，然后呢，左右各加 exponential， 就是一加 u 平方，这个搬过来是 x 分之一，这个 exponential c 呢是 k， 过程有没有问题 ？x 的绝对值哪里去了？啊 ，x 的绝对值哪里去了 ？x 的绝对值就是在你开绝对值放到正负 k 里面去了。我刚刚不是已经写过一次了吗？对不对？那流程是放到正负 k 里面去了。
基本上的 U 呢不是最后的结果。我们说过，当你做这个变数变换的时候，你要解的是 Y 不是 U， 所以你还必须把 U 变成 Y。 所以刚刚那边的解答呢， U 平方就是 Y 平方除以 X 平方。这才是我们要的解答。那基本上你要必须把 Y 写出来，所以你的解答最后的解答的形式哦，是 Y 平方等于这个乘过来，所以是 KX 这个乘搬过去减 X 平方，这个是你的最后的解答。当然你可以把 Y 开根号再写正负号。解答写完了，我们说过要画图，怎么画？这两项搬回左边。我如果各加一个二分之 k 平方，得到什么？算数有没有错？没错吧？所以最后的解答你可以整理成这个形式。什么图形？啊，什么图形？圆。圆心在哪里 ？x 等于二分之 k，y 等于零，对不对？半径多少？二分之 k。所以随着 k 不一样，圆的半径不一样，圆心也不一样。所以最后呢，你们就要把解答的图画出来。图画在哪里？画在 xy 平面上。圆心在 x 等于二分之 k，y 等于零。如果 k 等于零，这就是 y 平方加 x 平方等于零，它只有一个点。OK， 如果 k 等于二，就是 x 减一等于一，这是一 ，x 减一哦，然后画圆，对不对？半径是一。k 等于负二，负负得正，加一，所以它的半径在负一。k 等于四好了，四除以二是二，所以它的圆心在这里。然后四除以二是二是四，半径是二，所以半径是这样子。了解整个 general solution 的 family curve 怎么画了吗？每一个圆通通切在这一点，随着它的半径越来越大，圆就越来越大，但是所有的圆都交在这一点，这就是它的整个 general solution。 不同的 k 的 particular solution 代表其中的一条线，所以你一定要把图画出来，你才知道你的解答长得像子什么样子，不是吗？没有画出来之前，你怎么可能知道它长成是这样子，对不对？好，那这是 separable equation 基本型跟第一个可以变成 separable equation 的型，就是利用 u 等于 y 除以 x。 好了，课本没讲的我再补充一个，如果你看到这个你怎么办？
这个方程式最后解出来在这边哈。那我先把这个过程画掉。那我要问你们一下喽。A、B、C、D、E、F 都是常数，请问这个形可不可以变成 separable equation？ 你如果把右手边通通除一个 x， 就会多一个 c 除以 x、f 除以 x， 对不对？没有办法变成 y 除以 x 啊。你没有想到任何办法吗？教你们一个方法，是教你那个方法可以用。你们的责任是把不同的方程式变成我们教你那个形态。你如果不能变成我们教你的形态，你学那个方法也没用啊。这个方程式可以变成 separable equation 吗？有人想得到吗？你们的眼中钉是哪几项 ？C 跟 F。如果 C 跟 F 不在就没问题，对不对？ax 加 by 加 c 在 xy 平面上代表什么东西？线，对，没错。dx 加 ey 加 f 在这边是不是也代表一条线？请问这个焦点是什么意思啊？两条线是不是应该有个焦点？还不知道我在讲什么吗？如果你今天把你的 XY 坐标原点平移到这个焦点，新坐标大 X 大 Y， 小 X 小 Y 跟大 X 大 Y 的关系是什么？大 X 等于什么？这是大 X 轴，对不对？这是 Y 轴，这是旧的 Y 轴，新的 Y 轴，旧的 X 轴，新的 X 轴，还是不知道？我先问你们哦，这两条线，如果你改写大 X 大 Y 作为变数，会不会有常数项？不会嘛，因为这两条线交在原点，不是吗？对不对？所以我在讲什么？只要你把这个方程式做变数变换，这两条线的交点有了嘛，对不对？所以呢，你就把大 X 等于小 x， 大 Y 等于小 Y， 做了这个变数变换，整个方程式呢？斜率会不会变？不会变嘛，因为你是平移，平移只不过把常数项拿掉，又回到 separable， 不是吗？我都已经告诉你眼中钉是它了，你们要想办法把它拿掉，坐标平，这样就好了。了解这个原理了吧？对不对？拿到常数项，坐标平移就可以了。我当然还可以举很多例子让你们去动脑筋，想说怎么样把我现在的这个方程式变成 separable， 有太多太多的东西都可以变成 separable。 separable equation 是我们解
一阶文方程一个最基础但是最有用的方法。几乎有 80% 的方程式一阶的哦，都可以变成 separable。但是因为你们现在刚学，所以你们只学了一个基本型跟一个我说变成 y 除以 x 这种型，但是有太多太多型都可以用动动脑筋把它变成 separable， 那这个我就没办法教你们，每一型都教不可能教了。但是数学就是这样子，你必须了解你想变成 separable， 你的障碍在哪里？你知道障碍在哪里，设法把障碍拿掉，不就好了吗？对不对？所以我刚刚就提醒你们，哎，你要变成 separable， 障碍在 c 跟 f，c 跟 f 怎么去掉？坐标平。这些都不是背方法可以得到的，而是必须做动脑筋思考。数学啊，你肯动脑筋思考是很有趣的啦。那我接下来就再问两个问题，看看你们怎么去动脑筋。我不会告诉你答案，你们自己去动脑筋。好，如果我刚刚说这是一条线，这是一条线，两条线有交点。如果两条线没有交点怎么办？如果这条线跟这条线没有交点，代表它是什么？平行线，对不对？平行线，你千万不要跟我讲说平行线这是它的倍数哈，不是。C 跟 F 可以不是倍 ，A、B、C、D 可以是倍数，对不对？平行线，但是 C 跟 F 不见得是平行线。那如果是平行线怎么办？你无法平移啦，因为它没有交点。自己想一想，动手算一算。数学呢，就是不断经过稍微一点变化，然后呢，挑战你们自己的脑筋。挑战的越多，你的功力就越高。就这么简单，因为你开始动脑筋了。好，所以 1.3 separable equation 呢，就介绍到这边。你们慢慢就会知道 separable equation 真的是很好用，但是能够把所有的方程式都变成 separable equation， 你的功力要很高。哎，目前我们只教了你们几招，但是这几招基本上都是动脑筋想出来的，它本身产生都是有它的逻辑的，不是没有逻辑的。每一个方法的产生都是有它的逻辑，你要了解它为什么产生。好了，那接下来我们谈Exact equation， exact equation 我只能介绍一点点，我们今天就要结束了，啊，那我希望今天介绍的东西哈，主要在观念跟 separable equation， 大家要想清楚。好 ，x 等于 x 减 x 零 ，y 等于这个减它。好了，我把标准动作写一遍，好不好？你要把这个变成这个。所以本来是 dy dx， y 没问题，因为小 y 是大 y 加 y 零，所以是大 y 加 y 零。小 x 呢，你要变成大 x， 所以小 x 呢是，对不对？这个微分它是常数，所以是 dy， 这个没问题吧？这个微分，你说这边有一个 x 0，对不对？如果我写这个呢？不，这个你会不会啊？如果是这个会不会？这多少？
一嘛，不是一吗？所以这个很简单嘛。x 啊，这是小 x 零 ，x 加 x 零呢，你叫 x 1好了。x 1呢，等于 x 加 x 零，那这个呢是 dx 除以 dx 1 dx dx 1多少？这是常数微分等于零，所以它除以它一嘛。平移的变数变换在微分上完全不受影响，因为一微分常数就没有了，一微分常数就没有了。对，所以平移的变数变换你根本就不用担心平移的量，因为这是常数，这是常数，放到微分里面就没了。啊，所以微分没有问题。我就赶快介绍一下什么叫 exact equation。 好，我如果现在写成这样子的形式，这是一个 function of u， 它是 x 也是 y 的函数，那这可以是任何东西，就比如说写一个比如说这样写，当我这样子写的时候呢，整个方程式是 x 跟 y 的函数，但是 x 跟 y 的函数呢，又可以是另外一个 t 的函数。好了，我现在要问你们了，公数一不是有教你们偏微分跟全微分，对不对？这个式子，我如果对 x 微分，是偏微分还是全微分？偏微分还是全微分？偏，对不对？因为它是 x 跟 y 的函数。这个式子，我对 x 微分，偏微分还是全微分？还是偏微分，因为 x 跟 y 是相对等的嘛，对不对？好，但是。我对 t 微分是偏微分还是全微分？偏微分还是全微分？全微分，因为 x、y 都是 t 的函数，对不对？它 u 只是 t 的函数，所以如果你对 u 对 t 微分，它是全微分。偏微分我们用 partial， 全微分我们用 d。可是这个全微分怎么微？你必须利用迁入耳才能微到 t， 对不对？所以呢，第一个。你必须对 u 对 x 微分 ，x 对 t 呢做迁入耳，然后呢 u 再对 y 微分 ，y 再对 t 微分，这是公数一教的。你只要上过公数，我的公数一，我非常强调这里，偏微分跟全微分概念完全不一样，所以产生的项也完全不一样，所以这是一个全微分。这种微分，我们就叫做 exact 微分。那至于这个写 t 或写 s 或写其他的都没有关系，所以我们全微分的写法就是 x、y 都是某一个变数的函数。那这时候呢，我写 t， 如果我不写 t， 我只是写成全微分，这个仍然是。exact 微分，只是我们没有写说 x、y 是 t 的函数 ，x 跟 y 可以是 s 函数，随便你讲都可以。所以这个写法跟这个写法是一模一样，这样子了解吗？两个都是全微分，只不过这个写法我们并没有把说，到底它是 t 还是 s， 到底是什么，它我们没有写出来。但是这里，其实就是针对某一个变数去做微分的概念。所以这种微分的写法叫做全微分。OK， 所以这个方程式，我如果把它做全微分，也就是说 x 跟 y 呢，比如说是 t 的函数，我把它写成这种形态呢，全微分哦，我就会写，因为这是 u。
所以我就会写这个 u， 我要对 u 做全微分，既然是全微分，我就必须对 x、y 分别做偏微分，所以是 du dx dx du dy dy。 好， du dx 是多少？ u 对 x 做偏微，当你对 x 做偏微的时候，我们是认定 y 是什么？是常数。所以如果对 x 做偏微的时候呢， y 是常数，所以这项是 2xy。 对 x 做偏微的时候 y 是常数，所以这项是0。对 x 做偏微的时候这项是负4，所以第一项得到这个。第二项是对 y 做偏微，你认定 x 是常数，对 y 做偏微是 x 平方，对 y 做偏微是 8y， 对 y 做偏微，因为你认定 x 是常数，没有，这个叫做一个式子的 exact 微分结果，它是做全微分的结果。那这个式子的写法就很有趣了，我们会利用这个写法来产生解题的过程。好了，那今天就上到这边，了解一下全微分的写法哈。这个写法只不过底下对 DDT 没有写出来，如此而已。